东森房屋桃园大夜店，带你看到家的幸福。一推开门，就是回到家最放松的时刻。现代感的大理石电视床搭配柔和的暖光线性灯，整个客餐厅空间宽敞明亮。走进主卧室，大面百叶窗洒进满满的自然采光。专属的步入式独立更衣间与化妆台，精致吊灯配上大容量挂衣区，完美收纳所有心爱的衣物与配件。穿过走道，次卧采光同样极佳，简约干净的木质地板，不管是规划成小孩房、客房或是个人书房，都非常合适。穿过宽敞的客餐厅动线，都非常合适。接着来到开放式餐厨空间，配置了樱花牌双口 AH 炉与烘碗机，让下厨也成为一种享受。全是铺色9几米海岛型木地板，放张单椅就是专属于你的阅读放松天地。推开卫浴，宛如走进现代精品饭店。看完4楼的完整格局，精彩的还在后头。走，带你们上5楼看看。一走上来，立刻能感受到那种200万装潢特有的高级与细致，一种专属于自己秘密基地的疗愈感。暖色调的设计切换成完全不受干扰的睡眠空间。推开门，这片超大露台就是你的私人空中花园。最贴心的是，露台旁就直接配有一间独立小厕所，难得一见的露台美浴，慢了就没咯。抢先预约，带您亲自体验。养家的价值不只是居住，